这个是一个月亮的一个胸针，这个胸针是我妈妈自己设计，它别在胸前，然后你看它下面这边有个勾勾，对不对？是，这是拿来挂老花眼镜的，她自己设计的挂老花眼镜的胸针，挂老花眼镜，对。但是在上面的有色宝石，像红宝啊、蓝宝，就是像这个红宝，就是刚刚老师讲嘛，我们不是会出国去旅游嘛？是去泰国的时候，我们总会被人家带去 shopping 站嘛，带去 shopping 站，你可能看到啊，好像很漂亮，很喜欢，你就买了。买了之后，其实我也没有戴，我就送给我妈。然后那个蓝宝大概也是这样的意思。去 shopping 站的时候，你已经做购物专家了吗？还没有，那个时候还没有，那时候还是空服员的时候。然后后来像这个白钻哦，是我进了购物台之后。我买的第一颗应该是给我妈妈的第一颗一克拉的钻，因为你知道以前的年代，你知道他们那个年代的时候，可能我妈妈结婚的时候，她没有自己买过所谓的一克拉钻，所以这是我当购物专家之后买给她的第一个一克拉的钻。那你把它，我妈妈她就觉得，对，她戒指她可能没有，对，没有要戴那么多，所以她就把它放在一起。我刚开始好奇说，这个到底这个圈圈是做什么用的？还想可能勾别的宝石，勾什么？没有想到是挂老花眼镜。对对对对对，他把它做的很实用哦，珠宝实用化。是是，还蛮特别的，蛮好的、啊，蛮特别的。我也没想到。是是。对，好，所以你有没有算过，包括这个香宫啊，然后这个红宝啊，这个钻石，总共花了多少钱？15万应该要有吧，因为可能我十几年前买的红宝，或20年前买的蓝宝，或者是几年前。它其实当时不贵，但是现在我不知道，现在是像这个红宝、蓝宝跟所谓的一克拉白钻，现在大概是多少？这个红宝石大约是一克拉了，它就火光非常好，所以品质算是很好的，以现在来讲，这样的红宝石一个它5万块钱一克拉的，我有点想哭。那假设它是无烧的话，那更贵，那可惜它是有加热处理了，那假设它无烧的话，可能就要值一克拉的话，大约值到12万到15万。然后这个蓝宝石呢，这它是大约80分，而且颜色也比较稍微带灰黑色，没那么蓝，并不是很蓝。然后它内含物也比较多一点，这可能不贵，它2000块钱、3000块可以买得到，非常好。但是它钻戒应该就买便宜了，因为那时候你已经是购物专家了，你的厂商管道。钻石我待会就有话讲，是不是真的买便宜了呢？我们来见价，请见价，20万元。刚刚说要谈一下这个钻石，好，那我就谈谈，就是说怎么说呢，这个红宝石它5万块钱啊，这个台抓起来大约啦，差不多2万多3万块不得了，所以就是说这个台在这个红宝蓝宝红宝价值是8万块钱，那这个钻石呢，照理说应该很贵啊，一克啦，我们一开始这个大家在很多这个上课的学生常常我们拿这样的钻石去考它，为什么这钻石它的那个厚度特别厚，它面很小，它一克拉钻石我们知道它大约有一克拉没有错，但是它只有它六七十分啦，老师六十分，我们都把它埋进去了，你还能看那么清楚啊？然后呢，后来我们就是我们一开始觉得很多人会以为说很厚的，一般都会可能假的，可能有问题，所以我们就特别找，它有个内含物，那确定它是真钻。就还有脏脏，当然也可以用什么用导热仪来测啦，用什么可以？但是我们现在的仪器就是我们今天刚才可以科学鉴定的啦。我们来看看，那我们用10倍的放大镜其实看不清楚。它桌面上就有一些什么内含物，一些碳点很清楚的。是，那用放大镜给它在显微镜再看一下，加大以后看，它是天然钻石。也就是说，像这样的钻石它太厚，那因为亮度就不会显现出来。你太厚的话，你可能就没有这个我们就不闪到眼睛。对，它可能会影响它的光泽。所以对，那又包厢，一开始误会怪怪的就是说当然不是不好，它有它的行情啊，所以它大约行情现在也是大约12万而已，因为它事实上把它摸得很标准的话，它只有差不多70分的大小而已，它是硬流的，所以我们只能算说它只要摸得很标准的时候是70分的大小，大约12万，其实是这样算的，只能用70分的价值来，只能这样算而已。